这里是南美洲亚马逊雨林的土著部落，一群身强力壮的小伙子在妇女们的关注下，正兴致勃勃地展示自己的捕猎技能。淘气的少年在旁边的树枝上发现了一个蚂蚁窝，这打乱了丛林战士们的表演节奏。与世隔绝的封闭环境使他们的娱乐方式变得简单而直接。他们把爬满蚂蚁的巢穴涂抹在彼此的私密处，瘙痒和刺痛所带来的许多疤痕让所有人都沉浸在欢乐的氛围当中。而少年此刻也终于找到了展示捕猎技能的时机。蚂蚁对于部落居民来说，不仅是娱乐的工具，更是老少皆宜的美食。火把的光源是诱捕这种昆虫的最佳利器，还能去除蚂蚁的翅膀。如果数量不多，它们一般会直接生吃，不过烤制后会更加美味。不知道大家是否吃过这类昆虫美食，或者你吃过的最重口味食物是什么呢？在部落的另外一角，女人们正在使用独特的方式酿造啤酒。去皮的木薯煮熟后，必须通过咀嚼这道重要工序才能进入接下来的发酵。部落男人们相信，只有经过女性咀嚼过的木薯酿造出来的啤酒，风味才是最正宗的。我会在接下来的内容中为大家详细介绍他们的生产与劳作，并带大家探索部落里年轻女性不为人知的生活与独特习俗。在雨林的最深处，经验丰富的猎手正带领着小学员去寻找一种当地最毒的植物。植物碎屑中的剧毒物质经过提纯后，毒性将会进一步得到强化。沾上了致命浓缩毒液的箭头将会在接下来的捕猎行动中发挥巨大威力。大家好，欢迎来到边缘纪录片。本期内容将带大家探索南美洲国家厄瓜多尔的亚马逊雨林，这里是瓦奥拉尼人的家园。作为世界上最大、物种最多的热带雨林，它横跨9个国家。亚马逊雨林还被称为地球之肺，这里拥有丰富的自然资源和多样性的生态系统。诸多自然优势让它成为早期人类在此繁衍生息的理想场所。茂密的植被和丰富的河流系统使得某些地区至今仍难以进入。许多土著部落沿袭着自己独特的语言、文化传统和生活方式。瓦奥拉尼人是美洲原住民，殖民者称呼他们为美洲印第安人。考古学和遗传学研究表明，美洲原住民的祖先主要来自亚洲东北部地区。他们是几万年前通过白令路桥从亚洲迁徙到美洲的早期人类，也是南美洲最早的定居者之一。瓦奥拉尼人的历史悠久，他们分成了多个不同的部落子群体，其中大部分族群逐渐适应了现代社会的生活方式。然而，在厄瓜多尔境内的亚马逊雨林中，这里是最后一支依然维持着传统生活方式的瓦奥拉尼族群。在长期的实践中，他们学会了与自然环境和谐共处。依靠狩猎、采集和捕鱼，族人们过着与世隔绝的传统生活。独特的生存智慧和适应能力让他们成为了这片雨林中真正的生存专家。部落中的男人们擅长使用吹剑。36岁的彭蒂是一位8个孩子的父亲，为家人提供充足的食物是他每天必须完成的任务。彭蒂一大早便出门捕猎了，现在已近中午，家人们早已感到饥饿。当他带着猎物回来时，妻子已经支起了炉灶。作为彭蒂的最爱，懂事的小女儿将猎物交给哥哥处理。18岁的大儿子梅拉平时会在家中帮助母亲照看年幼的兄妹。他即将与部落中一位漂亮的姑娘完婚，并建立自己的家庭。彭蒂捕获的这只灰翅喇叭鸟不足以让每个家人都吃饱。下午，他将与其他猎人一同出门，去保护妇女们到丛林深处捕鱼。运气好的话，彭蒂能为家人带回一些美味的渔获。雨林气候潮湿闷热，瓦奥拉尼人为了更好的散热和保持身体舒适，他们形成了轻便透气的穿着习惯。无论男女老幼都会尽量少穿或者不穿衣物。成年男性会在腰间系一根兽皮或植物纤维制成的绳子，这是他们的传统装饰和文化象征，还能用来夹带小型猎物。彼此之间也并不会感到不适，这是他们传承千年的传统文化和风俗习惯。19世纪末，传教士和探险家的到来，疾病和冲突也伴随而至。瓦奥拉尼人世代宁静的生活被打破。近几十年来，现代文明的侵蚀不断加剧，
传统瓦奥拉尼人的生活空间被日益挤压，他们面临着农业扩张、非法狩猎和采伐，以及石油开采等其他开发活动的威胁。生存了千年的传统领地被侵占，河流被污染，动物越来越少，狩猎变得愈加艰难，他们需要徒步很远才能看到猎物的踪迹。很多部落社区被迫迁移或融入现代社会，而古老的瓦奥拉尼文化也正在逐渐消亡。他们是南美洲最后几个仍坚守传统生活方式的部落之一。2006年，纪录片拍摄团队到访时，该部落仅剩下87名成员。每当部落食物匮乏时，女人们会到密林深处的小溪捕鱼，来为族人补充蛋白质。幽深的丛林中危机四伏，美洲豹时常出没，剧毒的毛头蝠也可能潜藏在暗处。为了女人们的安全，猎人会一同前往，提供保护的同时，他们也会随时留意周围状况，伺机狩猎。女人们使用一种名为巴巴斯科的鱼藤属有毒植物来捕鱼，这种植物含有一种叫做鱼藤酮的化合物，具有麻痹鱼类的效果，可以使鱼类暂时失去行动能力，浮到水面，便于捕捉。女人们会把鱼藤的叶子与泥土混合捣碎，以释放其中的毒素。与狩猎所需的体力和速度不同的是，捕鱼需要更多的耐心和细致的操作，所以这项工作通常由女性完成。瓦奥拉尼人大多都不知道自己的准确年龄。亚蒙卡是部落里最年长的女性，可能已经有60岁了。她负责组织妇女们的日常劳作。最近的大雨使这条溪流的水位大幅上涨，这意味着今天的捕鱼收获不会太好。他们分工合作，3人在上游负责释放毒素并驱赶鱼群，其他人则在下游围堵捕捞。鱼藤毒素通常需要10到30分钟才能发挥作用，受影响的鱼行动会变得迟缓，并会渐渐浮出水面。不过，这种捕鱼方法只适合在较小的水域进行，在大型水体中，毒素会被稀释或冲走，因而难以发挥作用。雨季的到来也连同了丛林中纵横交错的河网，这使得鱼群分散各处。众人几个小时的努力，仅仅捕获到一条南美下口鲶，也就是我们熟知的清道夫。这种生命力顽强的鱼类原产于南美洲亚马逊河流域，在不少国家被列为入侵物种，被视为生态杀手。因为清道夫的肉质口感较差，作为食物并不被广泛接受，但它在瓦奥拉尼人的传统饮食中却占据着重要地位。妇女们的鱼篓并未迎来期望的丰收，准备的鱼藤毒素也已经用完，族人们决定返回村庄。显然，今天的收获不足以让每个人都能吃饱。然而，瓦奥拉尼人对自然环境的深刻理解和忧患意识，让他们养成了储备食物的习惯。这是土著部落应对不确定性的关键策略，确保了族群在变幻莫测的环境中得以延续。瓦奥拉尼人的食谱非常丰富，包括会飞的白颈南美狂、树上的各种猴子，还有水里的食人鱼和鳄鱼等。他们几乎能使用吹箭和陷阱猎捕到亚马逊雨林中的任何动物。和猪有几分相似的溪豚也是瓦奥拉尼人的猎物之一。尽管与猪同为偶蹄目动物，外形也颇为相似，但二者分属不同的科，存在生殖隔离。溪豚皮质优良，肉质鲜美，曾被大量猎杀，在北美的种群几乎被打绝，后经保护，数量才逐渐恢复。如果捕获到较小的猎物，族人们会先将其圈养起来，等长大后再食用。这只幼年眼镜凯门鳄显然太小了，相比其他大型鳄鱼，眼镜凯门鳄体型相对较小，是南美洲的原生物种。它性情温和，不太容易攻击人类，这让它们变得更加容易捕获。由于鼻桥区前端有一条眼镜架般的横骨，搭配凸起的眼球，看起来像戴着一副眼镜，因此得名。虽然外表呆萌，但是它们在原生地以外的地方是极具威胁性的外来物种。眼镜凯门鳄分布广且数量多，目前属于无危物种。它是除猴子以外瓦奥拉尼人最喜爱的猎物之一。眼下，部落里虽然还有一些肉类储备，但这并不能支撑太久，他们仍需要尽快找到更多的食物。傍晚，捕鱼归来的彭蒂经过短暂休整，此刻他正带着儿子去参加年轻人每天都会进行的狩猎练习。瓦奥拉尼部落的孩子们从小就要接触吹箭的制作和使用，稍大一些的孩子已经能在10米外命中吊着的香蕉花。与以往不同的是，今天是学员们接受检验的重要日子，所有人都会拿出最好的状态来展示自己的训练成果。女人们自然不愿错过一睹年轻人飒爽英姿的良机。作为部落里最出色的猎人，彭蒂将对学员们的技能进行评估。
那些表现最出色的年轻人将成为正式的丛林战士，他们将跟随老猎手一同参与下一次的狩猎，这是他们成年的标志，也是对他们价值的认可。所有的瓦奥拉尼小伙子只有在成为真正的猎人后，才有娶妻生子的权利。除了吹箭之外，能够熟练地使用长矛，也是瓦奥拉尼猎人们必须掌握的狩猎技能之一。这与现代田径运动项目中的标枪有相似之处。不过，标枪运动更加追求极限投掷距离。目前男子标枪世界纪录是98.48米，由捷克运动员泽莱兹尼在1996年创造。而土著部落使用长矛狩猎则更强调精准性和实用性。想要在丛林的复杂环境中命中移动的猎物，需要极高的准度和投掷力量。优秀的猎手能够在20米之内有效命中猎物。年轻小伙子们的热情展示让一旁女士们看得津津有味。族中年纪稍小的男孩子也不甘寂寞，他们跟在哥哥们身后有样学样。远距离无法命中目标，就选择另辟蹊径。一个淘气包从树上晃下来了一窝蚂蚁，这打乱了所有人的表演节奏。雨林部落的生活环境相对封闭，较少受到外界的干扰和影响。他们往往能从简单的游戏中获得巨大的快乐和满足。在一些土著部落，年轻人会将蚂蚁涂抹到对方身体的某些部位，这不仅是一种游戏，也是他们独特的成年礼。在瓦奥拉尼的文化传统中，它象征着个人的成长、蜕变和与自然界的联系。他们通过展示自己的勇气和承受痛苦的能力，从而被认可为部落的成年人。在嬉闹中，领头猎人彭蒂也对每一名年轻人的战术和技巧进行了评估。通过检验的年轻猎手将和他一同参与接下来的狩猎行动。在茂密的亚马逊雨林中，猎物的活动通常迅捷且隐秘。瓦奥拉尼人会利用丛林中的剧毒植物来提高狩猎的成功率。此刻，彭蒂正与2位长老深入密林，采集制作毒箭的原料。部落少年想要成为一名合格的猎人，从小就要学会辨识周围的环境和资源。他们要采集的是一种名为箭毒藤的常绿藤本植物。这种植物通常攀附在其他树木上生长，扁平状的藤蔓表皮富含多种剧毒生物碱。该毒素能与神经肌肉接头快速作用，猎物几乎在中箭后会立即产生瘫痪效应。对人类而言，它同样致命。如果进入血液，仅需0.1毫克就能置成年人于死地。因其毒性成分复杂，迄今为止尚未发现有效的解药。康佩蒂熟练地使用工具刮下藤蔓表皮，宽大的棕榈叶是包裹这些毒性碎屑的理想材料。长期以来，箭毒藤毒素被土著部落用于制作毒箭来狩猎和战斗。为了发挥更强大的药效，他们会对这种天然神经毒素进行浓缩提纯。孩子们在观察中逐渐学会了辨识植物的药用和毒性。这些知识和经验不仅丰富了他们的智慧，也为日后的独立生存奠定了坚实基础。回到部落后，孩子们一天的课程结束了，而彭蒂和2位长老的工作还未完成。他们将在这间传统的小屋内对箭毒藤的毒素进行提纯。瓦奥拉尼人的房屋由部落成员集体建造，多为开放式或半开放式设计，这样既能通风又能避雨。雨林生活充满挑战，但部落成员之间会相互协作，共同分享工具和食物。这种资源共享机制大大提升了群体的生产效率，还增强了社区的凝聚力。成员们齐心协力，各司其职，不同的家庭轮流承担不同阶段的工作。作为部落里最年长的男性，康佩蒂不但是一位经验丰富的猎人，他还是部落里的萨满和草药师，平时负责给族人治病和驱邪。毒液的提纯工作将由他负责完成，彭蒂则在旁边帮忙。他们先把装有箭毒藤碎屑的包裹悬挂了起来，下边放置的陶罐用于收集毒液。接着，康佩蒂向装有箭毒藤碎屑的包裹内注入清水，毒素与水融合后会形成棕黑色的汁液。棕榈叶表面笔直的纹路成为了收集这种毒液天然的过滤器。为了能充分过滤出箭毒藤碎屑中的毒素，加水的步骤需要反复多次。收集的汁液需要使用小火缓慢加热，水分蒸发后将得到粘稠的浓缩毒液。他们提纯和使用这种毒素的方法，经过了近100代族人的反复测试改进，从而确保了箭毒藤毒素的可靠性。瓦奥拉尼人能够安全地食用被剧毒侵染的猎物，主要得益于他们的经验。高温烹饪能够有效分解毒素，使其失去大部分毒性。此外，人类的胃酸和消化酶也能降解一些残余的碱性毒素。
使其在消化过程中失去活性，从而避免了被人体吸收进入血液。为了能更有效地利用箭毒藤毒素，瓦奥拉尼人制作毒箭的材料和工序也相当考究。箭杆需要选用轻质且坚韧的木材或竹子制成，因为这些材料易于加工并具有良好的韧性。竹子会被切割成适当的长度，经过刀具的精心修整后，箭杆会变得笔直且表面平整。箭足部位需要均匀地蘸取毒液，该过程必须小心操作，因为锋利的箭头一旦划破皮肤，毒素进入血液，后果将是致命的。蘸上毒液的箭支会被架在火堆旁边，缓慢烘干水分。这一步的目的是为了让毒液牢固附着在箭足上，并能得到进一步浓缩。这种复合毒素具有极强的水溶性，即使凝固，一旦接触到血液，毒素就会迅速溶解扩散，猎物将在劫难逃。瓦奥拉尼部落没有传统意义上的酋长，他们依靠相互帮助和分工合作来维持生存。每个成员在部落中都有属于自己的职责。生活在厄瓜多尔巴梅诺社区的这一支瓦奥拉尼族群，直到上世纪50年代才被外界发现。在那之前，他们使用动物骨骼、牙齿和石块等坚硬材料来制作狩猎工具。但随着与外界接触的增多，瓦奥拉尼人的生活方式也发生了一些变化。金属工具的引入不仅提升了狩猎效率，也使他们能够更有效地加工食物和制作工具。然而，现代文明的介入并未完全改变他们的传统生活方式。部落成员依然遵循古老的习俗和知识体系，与自然和谐共处。年长者在这个过程中扮演着关键角色，他们丰富的经验和知识在日常生活中是不可或缺的，特别是在应对自然环境的挑战时，他们的智慧为族群的发展提供了指引和方向。因此，部落里的年长者深受族人敬仰，他们的建议和决策在群体行动中具有举足轻重的影响力。对于部落中的年轻猎人而言，娶妻生子、组建自己的家庭是他们一生中最重要的事。与现代社会中的男性一样，他们担负着养家糊口的重任，这要求部落男性必须具备过硬的生存技能，比如狩猎和各种工具的制作。只有展现出出色的能力，才能赢得心仪姑娘的青睐。瓦奥拉尼部落的大多数年轻人会在青春期过后不久结婚，新娘的年龄通常在14至16岁之间，而男性则在16至18岁之间。婚姻只需要征得双方的家庭同意即可，婚礼则由部落中的长者主持。16岁的姑娘莫亚与彭蒂的大儿子梅拉已经相恋1年，他们将很快步入婚姻殿堂。尽管部落人口不足90人，但女性却始终保持着对美的追求。她们会在眼睛周围涂抹一种红色的颜料以增添魅力，这种妆容也是瓦奥拉尼女性的重要标志。她们使用的天然色素来自胭脂树的种子，是很多土著部落红色颜料的主要来源。健谈开朗的亚蒙卡和睿智的米内奥是部落中最年长的女性，她们负责主持妇女们的日常工作。传统的巴尔萨耳环彰显着2位长者在部落中的崇高地位。这种极具瓦奥拉尼传统特色的装饰习俗，如今在年轻一代中已经消失。女性在部落生活中扮演着不可或缺的重要角色，她们负责种植、采摘、料理家务，以及制作陶器和哺育子女等更需要耐心的工作。通过这种分工，她们能更有效地利用资源，维持部落和谐，保证了每个成员的生存和发展。清晨的亚马逊雨林，阳光透过茂密的树冠，显得斑驳陆离。虫鸣鸟唱间，各种小动物也开始忙碌了起来。作为地球上生物多样性最为丰富的地区之一，这里生活着超过250万种昆虫，其中蚂蚁种类尤为多样。南美切叶蚁是亚马逊雨林中最常见的蚂蚁之一，它是切叶蚁属12个已知物种里的佼佼者，在南美洲分布广泛。该物种体型硕大，在切叶蚁中首屈一指，俗称大臀蚂蚁。有些大型蚁穴所包含的个体数量甚至高达350万只。繁殖季节的南美切叶蚁，雌雄都会长出翅膀，特别是蚁后的营养价值极高，是瓦奥拉尼人不可或缺的蛋白质来源。在这里，不管男女老幼，都视其为美味珍馐，每个人都吃得津津有味。燃起的火把不仅能起到诱捕的作用，还能快速去除蚂蚁的翅膀。经过烤制后的蚂蚁更加酥脆可口，
当地人称吃起来有一种牛奶的焦香。彭蒂发现的这个蚁穴，由于数量并不多，所以他们选择直接生吃。大人们只浅尝了几口，大部分都分给了孩子们。这顿早餐虽然美味，但显然无法填饱肚子，所有人都意犹未尽。猎人们需要尽快为族人提供更多的食物。宴会结束后，部落里的男人们开始了一天的劳作。之前经过技能检验的小伙子们壮大了狩猎队伍。为了给新成员制作深入丛林狩猎所需的独木舟，彭蒂和族人首先要找到一棵足够粗壮的大树。因为木材沉重，为了方便转运，他们需要选择靠近河岸的树木。作为诸多名贵木材的产地和出口国，大型木材公司和犯罪集团的无节制采伐正在以惊人的速度侵蚀着厄瓜多尔的原始雨林。他们使用高效率重型机械砍伐树木，并将木材运送到国际市场。在过去50年的时间里，厄瓜多尔的原始丛林消失了50%。瓦奥拉尼人制作独木舟通常会选用粗壮的西班牙雪松，这种原产于中南美洲的树木，名字中带有西班牙，主要是受历史和殖民的影响。因其木材具有红褐色的外观和芳香特性，所以在某些地区也常被称为南美红雪松。不过，从植物学角度来看，西班牙雪松属于楝科而非松科，因此并不是真正的红雪松。由于其木材优质，易于加工，用途广泛，在国际市场上需求量很大，它还具有天然的抗白蚁和抗腐烂等卓越特性，因此商业价值极高。这种树木曾经遍布亚马逊雨林，由于滥砍滥伐，现在已经难觅其踪，只在人迹罕至的丛林深处有零星分布。早在1994年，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就将其列为了易危物种。猎人们能够在河岸旁边找到这么大的红雪松，完全依靠运气。整个亚马逊雨林现在正以每年约1万平方公里的速度从地球消失，这相当于36个台北市的面积。除了滥砍滥伐的威胁，森林大火也加剧了亚马逊雨林的消失速度。巴西科学家诺布雷表示，亚马逊森林可能在未来20年至30年间完全消失。相比伐木公司的现代化机械作业对森林的破坏，瓦奥拉尼人世世代代生活在这片土地上，他们对大自然的索取只为了最基本的生计，而非商业利益。他们别无选择，并非肆意掠夺。在金属工具尚未传入亚马逊雨林的年代，伐木对于瓦奥拉尼人来说是一项艰巨的任务。他们使用粗糙的石斧配合焚烧树干的方法来伐木，这需要耗费大量体力和时间，效率十分低下。如今用锋利的铁器虽然大大提升了效率，但彭蒂几人轮流挥舞斧头，也花费了近1小时才将巨树砍倒。他们会把倒下的红雪松进行分割，只取走制作独木舟所需的用量，剩余部分则会留在原地。红雪松包含的天然芳香油和树脂对一些木材蛀虫具有显著的去除效果，并且还具有防水防腐的优良功效，所以并不会轻易腐坏。日后部落如果有使用木材的需求，就会随时返回这里取用。为了转运这段红雪松，几人就地取材，使用杠杆原理边撬边推，顺利将木材移至河中。借助河水的浮力及流动性，他们能轻松地将这段木料运回。年轻人活力四射，他们很乐意完成这项工作。猎人们从清晨出发，当他们带着木材回到部落时，已是傍晚。河岸边上玩耍的孩子们似乎发现了更有趣的游戏，他们被运回来的红雪松吸引，纷纷跳进了河里。16岁的莫亚稚气未脱，砍树回来的未婚夫梅拉吸引了他的目光，这是他们结婚前难得的相处机会。犹豫片刻之后，莫亚纵身一跃，跳进河里，与未婚夫玩起了猫捉老鼠的游戏。作为梅拉的父亲，彭蒂望着尽情嬉闹的小两口，脸上洋溢着欣慰的笑容。生活在水边的孩子们水性很好，他们从小就学会了游泳。河岸边是他们最好的游乐场，所有人都能在这里找到快乐。不过，对于猎人们来说，建造独木舟才是首要任务。他们首先需要对这段木料进行粗加工，用斧头和铲子将木材大致削成独木舟的基本形状。在接下来的几周，猎人们会逐步对船体进行修整和打磨，确保内外壁平整且厚度均匀。然后，他们会将独木舟暴露在阳光下进行自然风干，这个过程需要数天到数周的时间。干燥完成后，独木舟将入水进行首次测试。他们会根据测试结果对船体的形状和重量分布进行微调，直至达到最佳状态。完成这些工序后，
还需要在独木舟表面涂抹含天然油脂的物质，如蜂蜡、树脂或动物油，为的是增加船体的防水性和防腐性。最终，新的独木舟将成为丛林战士外出狩猎不可或缺的交通工具。清晨，妇女们乘坐独木舟进入雨林，采收他们自己种植的木薯，这是瓦奥拉尼人用来酿造传统啤酒的主要原料。除了木薯之外，他们还会种植少量玉米、香蕉和甘蔗等作物，以丰富食谱。每个家庭都拥有一小片属于自己的耕种面积，虽然产量有限，但他们并不仅仅依赖种植，通过狩猎、捕鱼和采集林中的野果等途径，提高了他们食物供应的稳定性。妇女们带回来的木薯会经过独特的制作工艺，酿造出部落男人们最喜爱的饮料。瓦奥拉尼人称之为奇恰酒，也被称为卡萨瓦啤酒。这种发酵而成的饮品，在中南美洲的多个原住民文化中都有酿造和饮用的传统。其制作方法并不复杂，首先需要将采集回来的木薯外皮去掉，然后放入锅中煮至软烂，高温处理能去除木薯中的有毒物质。煮熟后的木薯会被捏碎，以排除多余水分，然后妇女们会将这些木薯含在口中充分咀嚼。这一步的目的是利用口腔中的酶将木薯所含的淀粉转化为糖分，为后续的发酵提供条件。虽然在现代人的观念中，这一过程似乎有些不卫生，但实际上唾液中的酶对于高效转化淀粉至关重要。那么大家觉得，如果由男性来咀嚼木薯制成的奇恰酒风味是否会有所不同呢？经过充分咀嚼的木薯糊会用叶子包裹岩石，然后放入陶罐中进行发酵。在发酵过程中，木薯中的糖分会逐渐转化为酒精和其他风味物质。发酵的时间通常持续数天至数周不等，不同的发酵周期会产生截然不同的口感和风味。这与当地的气候条件和部落的传统酿造技艺密切相关。这种发酵饮料通常酒精含量较低，有一定的酸味和甜味。实际上，在奇恰酒的传统酿造过程中，由女性来咀嚼木薯是一种独特的习俗。这种习俗之所以存在，与当地部落的文化传统和对女性角色的认知密切相关。从技术层面讲，男性也完全可以咀嚼木薯来制作奇恰酒，口感风味并无不同。然而，在这些土著部落中，传统的性别分工相对固定，女性通常负责部落中食物和饮料的制作，奇恰酒的酿造便是其中一项重要任务。她们被认为更擅长这些与家务相关的繁琐工作，这种观念深深根植于部落的文化之中。而男性在体力和敏捷性等方面的优势，使得他们更适合从事狩猎及建造房屋等体力劳动。眼下，部落的肉类储备已经告急，为了能捕到大型猎物，今天彭蒂将与同伴们一起行动。多人合作将大大提高狩猎的成功率。刚晋升为丛林战士的小伙子们将一展身手。为确保万无一失，德高望重的长者康佩蒂也加入了狩猎队伍。亚马逊雨林地区河网密布，想要进入人迹罕至的丛林深处，独木舟是他们最佳也是唯一的选择。虽然河道宽阔，水量充沛，但这里现在却很难捕到鱼。亚马逊雨林覆盖着厄瓜多尔东部的广袤土地，该国矿产资源丰富，金银铜等矿藏的储量相当可观，但随之而来的是非法采矿活动的猖獗。黄金开采过程中产生的尾矿和废石中含有大量有毒化学物质和重金属，这些物质会破坏土壤肥力，阻碍植物生长。此外，采金活动还对空气和水体造成了严重的污染。作为南美洲主要的石油生产国之一，厄瓜多尔的石油资源主要集中在亚马逊地区。尽管该国自然资源丰富，但在南美地区经济相对落后，工业基础薄弱。石油产业是厄瓜多尔第一大经济支柱，同时也是外汇收入的主要来源。然而，石油开采过程中大量含有毒性的废水被直接排入河流，导致水质严重恶化。更为严峻的是，厄瓜多尔的石油工业历史悠久，许多开采设施老化严重，加之监管不力、维护不善，致使该国成为世界上原油泄漏事件最频发的国家之一。2020年，厄瓜多尔重要的输油管道因山体滑坡造成破裂，结果导致至少250万升石油泄漏，对当地土著居民赖以生存的2条重要河流造成严重污染。由于疫情危机，这场生态灾难当时并未引起媒体关注。
2022年，该国亚马逊地区再度发生输油管道破裂事故，数万居民的饮用水安全受到威胁。同时，这片沃土还面临着农业扩张和气候变化等多重挑战。这些活动不仅导致动植物种群数量的急剧下降，还破坏了生态平衡。随着现代文明的侵蚀，土著部落的生存空间日益狭窄，狩猎变得更加困难。瓦奥拉尼人需要划船到很远的密林深处才能捕到猎物。金刚鹦鹉是亚马逊雨林中色彩最艳丽的鸟类之一，寿命可达80年。不过，作为狩猎目标，它的体型相对较小，并非猎人们的首选。平日里，丛林中时常出没的西湍和南美貘，今天却不见影子。雨季的亚马逊雨林植被生长茂密，水位上涨，陆地猎物变得踪迹难觅。作为丛林中最活跃的动物，猴子爱动的习性让猎人能够轻易发现。其中，蜘蛛猴和绒毛猴是瓦奥拉尼人在猎物不足的季节最主要的蛋白质来源。眼尖的康佩蒂最先发现了一只棕绒毛猴的踪迹，这令所有猎人都感到兴奋，因为棕绒毛猴被他们视为难得的珍品。由于森林砍伐、栖息地破碎化和非法捕捉，这种猴子目前已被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列为易危物种。虽然属于群居动物，但如今能发现一只也颇为难得。瓦奥拉尼人目前是厄瓜多尔唯一能够合法狩猎该物种的土著部落。想要成功猎捕到这种高度警觉的动物，猎人们需要保持足够的安静。他们用锋利的食人鱼牙齿在箭杆上刻出凹槽，以便缠绕棉絮，这样可以让毒箭更稳固地嵌在箭管中，也能更轻松地被吹出箭管。棉絮还能起到类似箭羽的作用，能使箭杆在飞行中保持稳定，增加射程。毒箭被小心翼翼地装入箭筒后，猎人进行了第一次尝试，也许是因为操之过急，他没能成功命中猎物。好在吹箭在使用时噪音不大，猴子并未受惊逃远。为了保险起见，他们决定分散开来包围猎物，这样无论猴子朝哪个方向逃窜，都会遭到猎人伏击。此刻绒毛猴爬到了一处高枝上，茂密的枝叶遮住了猎人的视线。蓬蒂发出一种能勾起绒毛猴好奇心的独特口技，这能吸引绒毛猴移动位置寻找生源，在它停下观察之际，便是使用吹箭的最佳时机。就在绒毛猴分神的片刻，蓬蒂果断吹出毒箭，不过距离较远，他也未能命中。机警的猴子迅速爬到了更高的树枝上，而吹箭的有效射程只有20米左右。如果绒毛猴再次受惊，就可能会一溜烟彻底消失在这片丛林。长者康佩蒂建议猎人们爬到树上寻找机会，这样能更加接近猎物，成功率也会大大增加。一名身手矫健的猎人悄无声息地爬上了大树，并找到一个绝佳的射击位置。这次他成功命中猎物，不过箭头在绒毛猴挣脱的一刻被树枝蹭掉了，这会让毒液的功效大打折扣。为了防止猎物逃远，一名小猎手决定爬到树上继续补箭。受伤的棕绒毛猴行动变得迟缓，随着毒箭被再次吹出，小猎手轻松命中，猎物也应声跌落地面。经过几个小时的努力，猎人们终于获得了回报，所有人都备受鼓舞。不过，一只猴子对于整个部落来说还远远不够，他们决定乘胜追击。然而，好运气并没有一直伴随，猎人们在密林中跋涉了许久，未能捕获更多的猎物。所有人都已感到疲惫和饥饿，在猎物充足时，他们往往会就地取材，享用野味。不过今天收获不佳，唯一的猎物需要带回部落与族人分享。好在他们出发时携带了一些酿造奇恰酒的木薯糊，部落妇女咀嚼过的木薯经过发酵会释放出酒精，过滤后能得到浓度更高的奇恰酒。而未经过滤的木薯糊中富含纤维素和碳水化合物等营养成分，它们与水融合后更容易被人体吸收，能让猎人们快速恢复体力。其中少量的酒精不仅能缓解疲劳，还能提振精神。今天的狩猎行动成果并不理想，猎人们决定结束搜寻，因为他们已经深入雨林很远，需要依靠剩余体力返回部落。作为族群的中坚力量，瓦奥拉尼男人们勤劳质朴，肩负着重要的责任。除了狩猎以外，部落和家庭的正常运转都离不开他们的参与。猎人们刚一回到部落，便立刻忙碌了起来。雨季难得的阳光，妇女们想趁着好天气烧制陶罐，否则大雨来临，辛苦制作的泥坯可能会损坏。在大多数土著部落，生火一般是男性的职责，女性则负责维护柴堆。雨林气候潮湿，这让钻木取火变得异常困难，有时他们需要花费一整天才能成功。
经验丰富的康佩蒂在彭蒂的配合下，经过一番大费周章，才艰难引燃火种。烧制工作将由妇女们完成，她们需要保持柴堆持续均匀燃烧。这一过程一般持续数小时，期间陶坯会被逐渐加热，以避免开裂。制成的陶罐将会用于莫亚与梅拉的婚礼。瓦奥拉尼部落允许一夫多妻制的婚姻，每个妻子在家庭中都有明确的角色和责任，彼此之间很少发生冲突与竞争。作为部落里最忙碌的人，康佩蒂虽然年事已高，但却始终保持着充沛的精力。此刻他正和学徒在丛林中采集草药。康佩蒂不但是一名出色的猎人，还是部落里的萨满和草药师。他不仅在医疗上为族人提供支持，也在精神和文化上为部落赋予意义。作为部落里最年长的男性，他还肩负着传授年轻一代技能和知识的重任。生活在丛林里的瓦奥拉尼部落没有自己的文字，草药知识和文化仪式主要依靠口头传授。孩子从很小开始就被培养，以接手长辈的职责，确保文化遗产得以延续。今天，彭蒂的小女儿卡娜的状态很糟糕，她全身发热且精神萎靡。刚回到部落的康佩蒂还没来得及休息，便又忙碌了起来。通过简单的询问和观察，他诊断出孩子感染了流感。对于这种病毒引起的流行性感冒，康佩蒂能做的并不多。他先把草药浸湿，然后擦拭小卡娜的身体，进行物理降温。如果持续高烧不退，极有可能引发肺炎和病毒性心肌炎等并发症。距离瓦奥拉尼部落最近的医院需要15个小时的传承。过去，与世隔绝的亚马逊土著部落鲜少接触外界病原体。然而，随着现代文明的介入，这一状况正在改变。流感、麻疹、肺结核等常见病逐渐在部落中蔓延，并呈现出更为严重的态势。流感病毒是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外来病原体之一，而很多土著部落从未接触过流感病毒等常见病原体。他们的免疫系统并未建立起针对流感的免疫记忆，再加之缺乏防治经验，这不仅导致了更高的感染率，还使得流感病情更为严重。现代医疗资源的匮乏，使许多原本可以治愈的常见疾病，在这些部落中可能是致命的。在现代社会的进程中，全球医疗技术取得了巨大的进步，许多曾经致命的疾病得以控制和治愈，人们的生活质量和平均寿命显著提高。而生活在亚马逊雨林的有些部落，却面临着一个截然不同的现实，他们的平均寿命呈下降趋势。厄瓜多尔境内，这支由87名成员组成的瓦奥拉尼族群，年龄在50岁以上的仅4人。医疗资源的匮乏、外来疾病的入侵以及严峻的环境问题，共同构成了这场健康危机。厄瓜多尔政府在法律保护、资质机制和经济发展项目方面做出了一定的努力，以支持和改善土著部落的生活环境和文化传承。但是在实际操作中的不足和经济利益的冲突，使得这些政策的效果大打折扣。尽管面临多重挑战，瓦奥拉尼部落仍在积极寻找保护和传承文化的方式。坚持传统的生活方式，并不是因为他们固执或落后，而是出于对这片土地、文化、生态和自我决策权的多重考虑和坚守。现代社会和政府需要尊重和理解这种选择，并提供适当的支持与保护。土著文化的保护和传承对全人类的文化多样性及生态平衡具有重要意义。Eran tan grandes, pero el resto parte del territorio lo que compañía conquistó, la civilización, y ahora... Cuando se muestran con la hoja, quieren conquistar. ¿Conquistar? Sí. Ellas conquistar. Sí. ¿Yo?